别玩了，快过来帮我搭把手啊！来了，是把这个石头放这儿是吧？啊，对。哎，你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没有啊，难道是我耳朵出问题了？好晕啊，虎哥！你没事吧，老弟？这里是干嘛的？我也不知道。等一下有人，先别出去。哦，快走，跟上他。